把20厘米的长度塞进嘴里，你受得了吗？又长又大的大棒骨不经过任何处理直接吞下，是这只鸟的日常基本操作。这是史上最恐怖的鸟类狐兀鹫，绰号碎骨鹰。它是软饭硬吃界的扛把子，在吃鲜肉和腐肉之间，它偏偏选择了吃骨头。被它盯上了的猎物连骨头渣都不会剩。作为鸟界的轰炸机，成年狐兀鹫的体长超过1米，翼展更是达到了离谱的3米，比你睡的床还要长1米。是实打实的大型猛禽，基本上没有天敌。它们生活在高原地区，为了寻找食物，它们可以在空中连续飞行10个小时，飞行距离可达几百公里。大量秃鹫聚集的地方，也就意味着这里肯定有猎物的存在。此时的秃鹫们还在争抢食物，而狐兀鹫则在空中观察着它们的一举一动。它并不着急降落，等到秃鹫们将猎物吃得一干二净，只剩下啃不动的骨头时，狐兀鹫的进食时刻也就到了。它也是唯一一种以骨头为食的鸟类，但这根重达4公斤的大棒骨太大了，即使是成年的狐兀鹫也无法直接吞下。但聪明绝境的它早已想到了好主意，它会用锋利的爪子抓着骨头飞向高空，宽大的翅膀加上峡谷中上升的热气流，能让它迅速上升至100米高空。他将骨头带到了他经常来的地方，下面裸露的岩石非常坚硬，在调整到合适的位置后，狐兀鹫便会趁骨头不注意将它抛下。当骨头与岩石撞击的一瞬间便一分为二，原本无法入口的大棒骨就变成了可以顺利吞咽的美食。它的胃液消化能力是人类的15倍，能将骨头溶解并吸收其中的营养成分。强大的胃酸甚至能腐蚀钢筋，并且还可以24小时不间断工作。但是这项技能也并非与生俱来，想要精准地将骨头摔碎，至少也得练个2年半。这只刚成年的小狐兀就也扔了一块骨头下来。哎呀！虽然没有砸中目标，但也没关系，接着练就行了。你妈了！看似简单的动作，却要经过一次又一次的练习。如果当初牛顿坐在下面，可能就发现不了万有引力定律了。